不是，大小三就，啊，这边，不能再调，不是。露出来大概一到两个毫米，这边也是，然后将填充料贴在这上面，贴在上面，然后按启动，这里加热时间，加热大概一分多，大概1.5分钟吧。这个料是用这个打片机打出来的，刚才在那打出来的。这个是已经变这种，我觉得看到。以后，然后用手撕一下，这个手撕掉，对的。现在比较烫，不好撕。像这些，用手一撕，撕一下都特别好看了。